实验人员通过各种实验告诉你如何正确清洁洗衣机，以减少洗衣机对衣物的二次污染。这里是原来如此实验室，我是郑春，我是观众联络员段毅。生活中那些司空见惯而又难以解答的问题，在这儿为您求证，为您解答。好奇心是人类的天性，保持你的好奇心，天天都有精彩。这洗衣机都已经成为细菌滋生的地方了，你想到办法了吗？这问题都已经摆在这儿了。是啊，这张力观众还有电视机前的更多观众都在等着咱们的答案呢。这事儿咱们得从头说起。走。针对洗衣机内究竟有多脏，是否潜藏了很多细菌这个问题，我们跟随上海家化的技术人员，对滚筒洗衣机、双缸洗衣机以及全自动波轮洗衣机3种不同类型的洗衣机，分别找出它们内部潜藏细菌最多的地方。技术人员对这些菌群进行了取样化验，最后技术人员从这些菌群中提取分离出了霉菌，它们可以引起我们的皮肤、皮下甚至全身的感染。金黄色葡萄球菌可以导致皮肤或者器官多种感染，如肺炎、中耳炎等。白色念珠菌，它可以引起我们的呼吸道、肠道等感染。利农杆菌，它容易引起呼吸道感染、尿路感染及肠炎等。这细菌可以通过洗衣机来传播，这个问题的严重性你已经重复过了。现在该到了解决问题的时候了。如果我们要是把这个细菌从根儿上彻底消灭呢？你的意思是说直接摧毁这些细菌的大本营，把洗衣机里的那些污垢给去除掉？哎，你觉得这思路怎么样？难度太大，那我们得把这洗衣机全都给拆了。就算拆了，那咱们这普通老百姓装得回来吗？我说的是思路，你说的呢是一个大工程。这样，咱们先把这个问题放放，先听听观众对这个问题是怎么看的，有什么好点子。洗完衣服就擦干净，其他的地方就没什么办法了。洗的时候会加那种消毒剂，定期的我去洗洗衣机，因为现在也有这种东西出来嘛。就是把脏的部分拆下来洗洗再装上呗。对搜集到的百姓观点可以汇总为：1. 用布擦；2. 用消毒剂清洁；3. 用洗衣机清洁剂清洁；4. 脏的部分拆下清洗。还真有人同意你的观点呢。什么观点？把洗衣机的滚筒拆下来洗哎，我得声明一下我说的仅仅是除垢的一种思路，绝对不是号召大家把这洗衣机都给拆了。先不说你那思路是不是正道吧，我觉得这消毒剂最靠谱，除菌嘛。消毒剂，哎，这个思路倒是也是顺理成章咱们就派出的你这支部队消毒剂，看看这次突袭有没有什么效果。技术人员将用一组实验来测试使用消毒剂清洁洗衣机的情况。他们注满高水位后，将一块无菌纱布放入洗衣机内，按照标准程序洗涤。程序结束后，实验人员将里面的纱布取出，并对上面的菌群进行了化验。结果显示，纱布上含有细菌数为每平方厘米775个，霉菌数为每平方厘米285个。随后，技术人员又拿来一瓶我们常用的一种消毒剂，并将一瓶盖的消毒剂倒入洗衣机内。这时可以看到，洗衣机内会有一些白色物质出现。然后，他们又将一块无菌纱布放入洗衣机内，按照标准程序进行洗涤。这消毒剂是一支骑兵，再加上这洗衣机里的水流推波助澜，胜券在握呀。在这没有衣物干扰的情况下，这个洗衣机里的水流可以把你这支骑兵送到各个角落。我在想，
这洗衣机里的细菌种类，那你对你那支骑兵消毒剂了解吗？1846年，在维也纳总医院，生于匈牙利的塞迈尔维斯为了减少产妇的死亡率，规定在给临产孕妇检查或者给产妇接生的时候，必须用肥皂洗手。后来他又规定了用4%的漂白粉溶液洗手，从此死亡的情况就极少了。后来被称为消毒之父的约瑟夫·李斯特，为了防止伤口感染，在外科手术时利用石碳酸，也就是苯酚来杀灭细菌。他还制定了一整套处理伤口的方法，并让人们意识到，感染是可以通过阻止细菌进入伤口而避免的。消毒发展到了今天，消毒剂也成为我们日常生活中必不可少的东西。从成分上可以分为9种，我们常用的有含氯类、过氧化物类，以及醛类、醇类和含碘消毒剂等，并且它们根据细菌种类的不同，所杀菌的效果也不一样。这回我更有信心了。针对这洗衣机里不同的细菌我们可以分别派出它们的克星吗？这个消毒剂灭菌的效果没什么可说的，但是通过一次清搅就能够彻底消灭这些细菌吗？我还是坚信这消毒剂能够在洗衣机里创造出一个无菌的环境。这个实验结果应该出来了吧？哎，咱们去看看实验结果。20分钟后，洗衣程序结束，技术人员将纱布取出。从肉眼看不出这块纱布和没有使用消毒剂的纱布有什么区别。可是实验后的结果却显示，细菌数每平方厘米是120个，比没有使用消毒剂细菌数少了85%。虽然说还有一些残敌但也只是一些散兵游勇，成不了大气候。一次清剿获得了胜利，就意味着以后就永远安全了吗？你的意思是，这些残余的细菌还会……你再回忆一下你整个的战术思路。你看，你把这个大本营里的细菌都消灭了，可是这个营房还在，也就是那些污垢。也就是说，再洗衣服的时候，这些残留的细菌会再找到现成的营房，也就是污垢，然后再次驻扎。那我也不怕呀。那如果我再次出动部队清剿他们呢？你的意思是定期用消毒剂消毒？好，就按照你的思路，咱们继续实验。根据定期消毒是否能去除洗衣机内部的细菌问题，实验人员决定每5天用消毒剂清洁一次洗衣机，每次都设高水位运转20分钟，这样连续3周。3周后，技术人员再次注满高水位，然后将无菌纱布放入洗衣机内，按照标准程序洗涤。洗涤结束后，技术人员再对纱布进行化验。化验结果为细菌数是每平方厘米95个。很明显，细菌数量又减少了，但是纱布上还是残留了一些细菌。每周使用消毒剂清洗一次这洗衣机里面还是会滋生细菌。那我要是缩短周期，我2天洗。这个长期使用消毒剂对洗衣机可能会造成一定的损害。那些消毒剂无法摧毁的细菌的大本营，也就是那些污垢，不就又成了细菌的温床了吗？技术人员将这台已经使用了几次消毒剂清洁过的洗衣机打开，当内桶被取出时，我们可以看到内桶上还依然有很多污物存在。其实用洗衣机洗衣服时，衣服上的脏东西会随着水流进入到洗衣机内的夹层中，也就是洗衣机槽里。这些脏东西很快就会固结在洗衣机内桶的外壁上，而消毒剂无法将桶上的这些污物去除，这就无法去除细菌的大本营。
由于细菌在阴暗潮湿的环境下繁殖的速度很快，从而导致了洗衣机内部细菌数量的增加。你还在强调你的办法呀？这样只能拆洗衣机了。哎，难道你有拆洗衣机的巧妙办法？我不会拆，主要是因为我不会装。那你我也有一支突袭部队啊，这就是端掉细菌大本营老挝污垢的这个骑兵。实验人员拿了一盒洗衣机槽清洗剂，对洗衣机进行清洗，看看它能否把洗衣机清洗干净。首先，他们将这些白色的粉末倒入洗衣机内，然后调至高水位，注满水后洗涤。20分钟后，洗涤结束。这时可以看到，洗衣机内覆盖着大量很小的气泡。实验人员将洗衣机静止至2个小时后再次启动。等程序结束后，实验人员又选择了中水位注水，然后将一块无菌纱布放入洗衣机内。洗涤结束后，实验人员将纱布取出进行化验。化验结果为细菌总数每平方厘米10个。这次的细菌数比使用消毒剂的细菌数下降了92%。随后，实验人员又将这台洗衣机的内桶取了出来。这时可以看到，内桶确实被清洗得很干净了。哎，你这支部队战斗力很强啊！而且作战目标很明确。那他们都用什么武器装备啊？这支部队啊，现在在小宁那儿。这个看着普通的白色粉末啊，就是刚才盛川所说的特种部队。这个呀是洗衣粉，这个呢是8次消毒液，这是你的部队。现在啊，我就给你演示一下，把它们里面分别加入水呢，看看它们之间有什么不同。首先是你的部队，跟泡茶一样，没有反应，没有什么变化。再看看洗衣粉，稍微有一点泡沫。你再看这个，反应剧烈啊，只是表面。我现在特别想知道的是，其实洗衣机在做清洗运转的时候啊，水流已经很快了，为什么还需要这么多泡沫呢？虽然啊，这2种清洁剂啊，它的成分看起来都差不多，但是这个清洗衣服上的污垢跟清洗洗衣机上的这里面的污垢，它们的工作量啊，完全是2回事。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就需要一支拥有重型武器的特种部队，就是这个专用洗衣机槽清洗剂。这儿有一个水缸，这个东西呢，就是洗衣机内桶外侧的一个局部。这些吸附在外壁上这些脏兮兮的东西啊，就是污垢。现在啊，这个清洗剂来了，放进去以后啊，这里面会产生大量的气泡，就会像这样产生大量的气泡。这个气泡啊，就是它的重型武器。这些气泡呢，具有很多的活性成分，可以有效的瓦解那些脏东西。但是清洗剂这个气泡啊，它显得更加持久、稳定，而且量也非常的大。这个气泡呢，很快就飘起来，这些特种部队就开始工作了。他们慢慢的飘。哎，在这儿，他们看见了一个小的污垢，把它抓住。因为气泡还有上升，还有浮力，所以它就会跟这个污垢一块飘出水面。如果啊遇到这种大的污垢，一个气泡可能并没有足够的力量把它带走，那没事，咱人多，这各种气泡全都往上涌。这一堆气泡把这个脏东西抱得牢牢的，然后你看就飘出来了。咱们的这个特种部队啊，就是这样清除污垢的。怪不得啊，气泡过后就有大块的污渍浮出水面。
果然是这重型武器啊！没有想到这小小的一盒粉末居然比消毒剂还管用呢。哎，也不能完全这么说。要说这个杀菌灭菌啊，其实你这个部队啊也非常管用，那就是消毒剂。那我这个部队的优势呢，就是可以把这个细菌的大本营给端掉，那就是那些污垢。这就是你的战术，一锅端。这只是针对洗衣机里的这些细菌的战术。其实专家啊还有更多的补充。湖北武汉的张丽观众问到洗衣机被二次污染以后怎么来进行消毒，怎么来进行控制的问题。我们采用消毒的方法，当然是可以解决一定的问题，但是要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呢，清除这些洗衣机里面的污垢，这些藏污纳垢的地方呢，保证它的清洁卫生显得更加重要。好，感谢专家。哎，人呢？哎，我刚才接了一个电话，观众打电话来问咱们，有一种自动清洁的洗衣机，这效果怎么样？哎，关于这项技术是否成熟，我们还需要进一步的了解啊。我们在以后的节目当中呢，可以跟大家详谈。记住和我们见面的时间哟，每天的18点47分，我们不见不散。也欢迎更多的观众给我们写信，由我这个观众联络人替您转达。届时呢，将我们共同为您解答。您会发现生活当中那点事儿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随着对健康饮食越来越重视，市面上的无糖食品也越来越多。可这无糖食品究竟含不含糖？挑选时我们又该注意些什么呢？调查员通过实验为您揭开无糖食品的秘密。原来如此，无糖食品真的无糖吗？敬请收看。